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骇客猫咪 Hacker Cat。在先前的影片中，我们介绍了列举与暴力破解的概念，也带大家去看了 Kali Linux 里面的军火库，也就是 User Share 下的字典档。如果你还没看过，建议可以看一下之前的影片补课，因为我们今天要来实战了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主角是 Derb， 它是一个网页内容扫描器，专门用来做网页目录列举。简单来说，它的功能就是帮我们找出网站上的一些目录、页面或是档案。Derb 去做的其实就是所谓的 emulation， 中文就是列举或是枚举。那为什么我们需要 Derb 呢？当我们浏览一个网站时，通常只能点击网页上面我们看到的连结或是功能，但是网站上可能存在许多没有连结指向的页面，也包含一些可能是网站管理员不想让我们看到的页面，例如像是 admin 后台登录页面，backup 被遗忘的一些备份资料夹，或是 config 重要的设定档。Derb 就是自动化的去把这些单字一个一个做路径猜测，协助我们去找到存在的路径，或是判断不同的路径与页面会回传的一些 HTTP status code。如果我们没有找到这些路径与页面，当然也就没有办法测试它，然后找到它的风险。所以透过字典档来进行网页目录的列举，是在渗透测试前期非常重要的事情，尽可能找到有用的一些资讯，扩展攻击面。如果你是用 Kali Linux 的话，通常它是已经内建好的。如果是 Debian 或是Ubuntu 的话，安装 Derb 也非常简单，只要 apt 就可以安装。好，我们直接进入实战哦。假设我有一个合法的测试目标，是192.168.101.133，这个是我自己架设的网站。大家要测试也可以直接对 Demo Test Buyer 的网站练习。就是这个 Demo Test Buyer 的网站。那因为我的 Lab 是有设计过的，所以我先用我的这个192.168.101.133来测试。Derb 的用法非常简单哦，最简单的用法指令非常直觉，就是 Derb 加上目标的网址就可以使用了。好，按下 Enter，可以看到画面开始有跑动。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所有的新手通常都会首先学习使用到 Derb， 因为它最容易上手。现在 Derb 已经开始工作了，注意看这里哦，它预设自动的帮我们载入了一个字典档 ，User Share Derb Word List Common.txt。这就是为什么我在上一集说，知道字典档很重要，知道字典档在哪里也很重要。接着扫描出来的一堆东西，我们要怎么看呢？重点在于 HTTP 状态码 status code， 例如200 OK， 通常表示档案存在，并且你可以存取。那403 forbidden 表示档案存在，但伺服器拒绝你的权限，这通常也是我们会关注的点。那如果看到301或302表示转址，那正常来说404 not found 就是找不到档案。Derb 预设会隐藏404这些结果，不然画面会被洗版。不过这都是很基本的观念啊，实务上会有很多的变化。在后续的影片，我们也会稍微提到进阶的观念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，我们透过列举找到的这些页面啊，通常还是需要人工去确认内容。例如，我们看到了这个 config， 点 config 是显示403 forbidden。
如果路径里面有包含 backup 的话，都会转址返回到首页。你可以确认一下哦。还有我们有发现一个 test 的测试页面。然后还有我们也有发现一个这个 admin 的页面，一个后台的管理员登录界面。那回到我们刚才列举的结果画面呢，这里我要特别介绍一个 Derb 的一个特性啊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边上面列举完之后，它下面还有2个区块，这个叫做递回列举。Derb 在预设的情况下，它不会只是扫描网址后面的那一层目录而已。当 Derb 扫到了一个目录存在的时候，例如 JavaScript 这个目录，它不会就这样结束，它会钻进去这个目录里面，再次使用同一份字典档，再扫描一次。这种递回的功能呢，不是每个网页目录列举的工具都有，那当然也是要视情况去使用，因为它这样会扫比较久。还有一个很基础的重要观念，就是我们提过很多次的字典档。记得我们刚才使用的是预设的字典档吗？其实 Derb 它预设的字典档是使用这个 common 点 txt， 那它只有4000多个单字，是有点太弱了。那如果扫不到东西的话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尝试更换其他的字典档。那例如我们可以看一下。例如 big 点 txt 就有2万多个单字可以使用，那比较丰富。那如果要换字典档的话，Derb 的语法其实就是直接把字典档加到指令的最后就可以了。那这边我尝试一次用。这样 Derb 就会改用这个更大的字典档进行扫描，当然花费的时间也会越久。那总结一下Derb 帮我们完成了骇客攻击链中的资讯收集阶段的一个重要任务。透过 Derb 我们可能会发现一些隐藏页面或是后台登录页面，得到更多有用的资讯。但是关于目录列举其实还有一些实用的观念与技巧，也还有其他方便好用的工具。下一部影片我就会先介绍另一个更快速、更现代化的列举工具，叫 GoBuster。它在某些方面比 Derb 更有弹性。那除此之外，我也会在下一部影片去介绍更多关于列举时的观念还有技巧。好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或是按个 like，谢谢大家。